灯光昏暗的酒吧中，一对休假的美国大兵正在寻欢作乐。这群小伙子二十出头，正是血气方刚的年纪。其中一个士兵目不转睛地盯着酒吧的舞台，舞台上身材高大、衣着暴露的舞女们正在大跳艳舞。士兵名叫巴利，是个来自密苏里的乡村男孩，他是被一个叫费舍尔的战友带到这里的。不过他并不了解酒吧的特别之处，原来这是一家同性酒吧，舞台上的女郎都是变性人。这次娱乐活动由费舍尔一手发起，与其说是消遣，不如说是一次性取向测试。新入伍的巴利就是被测试的对象。单纯的巴利当然搞不清这里边的套路，因此当他被兵油子们撺掇着去认识方才的那位舞女时，他像个大男孩般唯唯诺诺地走进了舞女们的化妆间。面前的这位舞女名叫亚当斯，她刚结束一轮表演，目前正好有空。望着亚当斯瘦削但有力的脊背，心中小鹿乱撞的巴里相当绅士地说了一句 Well, I was brought up to act a certain way around a lady. 没错，直到此时他依然认为这些表演者都是女性。亚当斯很少被人如此礼貌地称呼过，作为一个变性人，他常听到的称呼是贱人和怪胎。巴利的绅士之举获得了他的好感，因此他破例把自己的联系方式给了对方，这算是亚当斯的一点小小的期待，一种对像女人一样被爱的渴望。短短几分钟的暧昧对巴利来说只是繁重训练中的一段小插曲，他是个坚强的大兵，在男性荷尔蒙爆表的坎贝尔要塞，软弱是没有前途的，这一点自从他一入伍就深有体会。巴利和费舍尔是室友，训练的第一天他被这个室友结结实实地坑了一把。早上费舍尔故意没叫醒巴利，以致他早操迟到，并在教官中气十足的训斥声中完成了额外的100个负重俯卧撑。之后的训练中，费舍尔不放过任何一个在外人面前挖苦室友的机会，但奇怪的是他面对巴利时却表现得和蔼可亲。显然这个因多动症和躁郁症而不断服药的家伙是个控制欲极强的神经病。美军军营中不乏问题青年，像费舍尔这种人大家也都见怪不怪。单纯善良的巴利同样不觉得费舍尔面目可憎，因为后者的确帮了他很多。巴利患有阅读障碍，训练手册和武器说明他一个字也看不懂，是费舍尔不厌其烦的指导才让他跟上了部队的节奏。后来他凭借在射击方面的天赋获得了长官的青睐，这一过程中费舍尔功不可没。只不过这种本该十分正常的战友之情表现在费舍尔身上却让人感到怪异，他不厌其烦地跟巴利强调着男人之间的忠诚，但有时却会肉麻地称巴利为我的男孩。 I like it. It's my boy. 费舍尔身上的反差并不仅限于此，他的所有行为都充满了矛盾。带巴利去同性酒吧的是他，让巴利离舞女远点的也是他，对变性人充满不屑的是他，跟舞女偷偷热吻的也是他。总之费舍尔的行事风格虚伪的像在演戏。与他相比，亚当斯的热情直率反倒让人怀念。后来的某天，巴利拨通了亚当斯的电话，这些日子里他对亚当斯念念不忘，显然已经爱上了这个风情万种的女人。接到电话的亚当斯有些受宠若惊，他随即邀请巴利参加晚上的烧烤聚会，至此二人算是有了一个正式的见面。巴利惊讶地发现酒吧里光彩照人的亚当斯生活中其实是个有些忧郁还有些羞涩的人，随着了解的加深，他愈发觉得自己和亚当斯是天生的一对，他们一个来自密苏里，一个来自田纳西，一个是空降旅的战士，一个曾是海军医疗兵。只不过亚当斯不是特别愿意提起过去的军旅生活，似乎那是一段令人难堪的过往。亚当斯担心的不只有这些，身体状况是他目前的另一块心病。在美国，变性手术的费用相当高昂，因此像亚当斯这样的变性人往往只是单纯通过服药来维持一部分女性特征，而这就涉及到两人日后交往必然要面对的一个问题，巴利真的能忍受他这种不完全的性别特征吗？事实证明亚当斯的担心是有道理的，两情相悦的他们很快就发展到了坦诚相见这一步。亚当斯的身体让巴利大受震撼，小伙子表示他需要点时间冷静冷静，随后从亚当斯的怀抱中落荒而逃。巴利显然是个异性恋，不过女友奇怪的身体特征并不能完全压倒他满腔火热的爱，更何况他只是暂时受到了一点小小的惊吓。几天后巴利又拜访了亚当斯，他带来了自己即将获得本月士兵之星的好消息，另外他已经做好了接受亚当斯的准备。那是一个颇为奇妙的下午，阳光透过窗帘进入昏暗的卧室，给周围的一切蒙上了某种淡粉色的温润气息。
时间一转眼来到傍晚，躺在床上的亚当斯看着男友离去的背影，脸上洋溢着难以言表的幸福。二人自此开始了他们既甜蜜又刺激的地下恋情，而这一切没能躲过费舍尔的窥探。他感到自己受到了冷落，出于嫉妒，他开始频繁地在众人面前调侃巴黎的性取向。可惜这一做法收效甚微，恼羞成怒的费舍尔于是在军营中与巴黎大打出手。他用铲子打破了巴黎的额头，而忠厚的巴黎为了不让他被处分，把责任都揽到了自己身上。当然，他这么做有个条件，那就是费舍尔以后不得过问他的私生活。费舍尔表面上对巴黎的善举千恩万谢，背地里却是懊恼不堪。于是他盯上了一个刚入伍的名叫加尔文的新兵。这个身材矮小、目光呆滞的家伙一看就不怎么聪明，利用他来报复巴黎再合适不过了。很快，费舍尔就在加尔文面前把巴黎的老底抖了个遍，包括他时常出入同性酒吧，时常外出过夜。在这段精心编造的谎言中，巴黎被描述成一个性欲旺盛的同性恋，而他爱上的则是一个有异装癖的怪胎。如果换作其他人，对这种嚼舌根的烂事儿基本会一笑了之，但加尔文跟其他人不一样。这个刚满17岁的问题少年是个自尊心极强的疯子，因为身材矮小、头脑不灵，他在军营中的地位最低。眼下难得掌握了一些战友的黑料，他立即决定向长官揭发此事。彼时的美军之中，对待同性恋遵循 DADT 原则，既不问不说，只要同性恋的士兵不妨碍其他战友，大家都会默许他的性取向。这条出自克林顿的政令成了军营中的政治正确，但实际上同性恋在军营中依然是件不光彩的事，涉事士兵会自上而下的遭受排挤，最终的结局无非是被赶出军队。自从加尔文上报此事后，军队中立刻开始了一场另类的猎巫行为。长官们四处走访，调查每一个士兵的可疑行为，连出操时的军歌歌词都被改成了讽刺同性恋的内容。这段时间里，费舍尔也没闲着，他极尽所能地传播着有关巴黎的谣言。毕竟他的计划已经初显成效，可不能再让他的男孩脱离掌控了。费舍尔如此肆无忌惮地折腾，再迟钝的人也能从中看出端倪。You've been talking shit about me. 几天后，巴黎跟费舍尔摊了牌，而后者依然用所谓的战友情深为兄弟两肋插刀来搪塞他。不过，费舍尔在否认指控的同时，还跟巴黎提起了自己的童年经历。这一经历后来成了他恐同的主要原因。原来，费舍尔2-3岁的时候，经常被母亲和姐姐装扮成女孩，这让他从小就有一些异装癖的倾向。12岁时，同学在他身上搜出了他姐姐的内衣，之后的无尽羞辱将他从一个异装癖扭曲为深度恐同者。费舍尔之所以讲出这些，不为别的，他只想让巴黎知道，他同巴黎在某种程度上存在着一些相同之处。有些迟钝的巴黎还是没能听出费舍尔的言外之意，不过愈演愈烈的猎巫行动的的确确已经令他焦头烂额了。一转眼，国庆日即将到来，亚当斯受邀参加一项选美活动，他希望巴黎能在比赛期间陪他，但巴黎显然无法做到，他要跟战友们一起度过假期，以此证明自己是100%的直男。而这种疏远被亚当斯认为是出轨的征兆。作为女人，直觉告诉他，巴黎并不只有他一个追求者。他见过费舍尔，那个男人注视巴黎时的表情以及不经意间的小动作，根本不是战友情能解释得通的。或许巴黎已经出轨了，而他正是对方出轨的引导者。这段时间，巴黎本就过得异常痛苦，女友的怀疑终于令他彻底崩溃。I don't know what people want from me. I want you to do the pageant so bad. I will. I know. And I'm gonna be there with you in spirit. 巴黎的眼泪消除了亚当斯心中的芥蒂，二人的关系于是重回正轨。有那么一刻，亚当斯甚至幻想起了他们今后的幸福生活。但他不知道的是，在坎贝尔要塞中，某个火药桶已经快要爆炸了。这个火药桶就是个子小小、一点就着的加尔文。揭发巴黎并没有让他的地位得到提升。为了证明自己不是孬种，他开始跟战友们兜售起他那个漏洞百出的抢劫银行的故事。这个故事换来了战友们的无形嘲笑。自尊受伤的加尔文于是把怒火一股脑发泄在了巴黎身上。Bullshit! You fucking homosexual!他像只泰迪犬一样上蹿下跳，满嘴尽是污言秽语。巴黎忍无可忍，三拳两脚便将他打翻在地。二人很快被战友拉开，目睹这一切的费舍尔暗暗露出了满意的笑容。事到如今，巴黎终于对费舍尔彻底失望了。他明白，加尔文只是个被操纵的小丑，费舍尔才是一切的始作俑者。
他不明白为什么对方始终跟他过不去，不堪其扰的他提出要调换宿舍。这一请求对费舍尔来说无异于五雷轰顶，连日来他机关算尽，没想到他的男孩终究还是要离他而去。国庆节这天，他借着醉酒对巴黎大发雷霆，而巴黎二话不说直接睡到了走廊里。夜里窗外雷雨大作，巴黎独自躺在走廊中，陪在他身边的只有他收养的一条狗。他本应坐在远方的观众席上为上台表演的亚当斯加油鼓劲，这个女人是如此耀眼，他愿意用自己的生命来守护她。可惜巴黎永远也没有这个机会了，就在他进入梦乡之时，被费舍尔蛊惑的加尔文手持球棒来到了他面前。这个愚蠢的、软弱的、与畜生无异的人高高举起球棒，接着朝巴黎的头部重重砸了下去，一下、两下、三下，鲜血溅满了墙壁，溅透了床单，一个年轻的生命就此消失。亚当斯是在电视新闻中得知巴黎去世的消息的，他刚在比赛中拿到桂冠，本想立即与男友分享这份喜悦，但突如其来的打击令他浑身颤抖，他声嘶力竭地呼喊着，仿佛灵魂已被彻底撕裂。事后基地的指挥官接受了调查，加尔文因故意杀人被判终身监禁，费舍尔则因妨碍司法公正获刑12年半。尽管心碎欲绝，但亚当斯也接受了询问，他承认了自己与巴黎的关系，也证实了巴黎曾在军中受到过不公的对待，但他没有表现出半点怨天尤人之意。正如巴黎从不抱怨骑士那般，同为军人出身的亚当斯也将笑对一切误解和非议，他会带着爱人的执念勇敢地活下去，终有一天他将堂堂正正地成为一名战士之女。电影《迷恋荷尔蒙》是美国知名导演弗兰克·皮尔森执导于2003年的一部作品，该片先后入围过金球奖最佳迷你剧集奖、艾美奖最佳导演奖以及全美独立精神奖最佳男主男配奖等。对于大多数人来说，跨性别者可能仅仅是一个概念词汇，甚至更多人可能从未听过这样的词，但没有听过并不代表它不存在。与按字面理解的意思不同，跨性别其实并非是一种性别，而是一种与被指派性别不一致的性别认同。这种心理上的不认同所带来的割裂感程度因人而异，部分人可能通过穿着所认同性别的服装即可缓解，部分人可能需要注射激素改变第二性征，也有部分人需要做性别重置手术。电影《迷恋荷尔蒙》中李佩斯饰演的变装女郎就是注射激素但没有做性别重置手术的一个跨性别者，她内心自我认同是女性，但还拥有男性器官，是生理上的男性，因此很难界定巴黎是一名同性恋者还是一名异性恋者，只是她刚好爱上了一个变性人。作为自己的第一部电影长片，李佩斯所贡献的演技绝对是值得称赞的，在影片中她一举一动比真正的女人还要魅惑。值得说到的是，李佩斯在演完这部作品的15年后正式出柜，并在去年11月和自己的同性恋人结婚，或许这也是另一种圆满吧。而作为一部讲述跨性别者爱情悲剧的电影，《迷恋荷尔蒙》并没有将影片中的跨性别者一角当作悲剧主体来看待，却将它投射到了跨性别者的爱人身上。不可否认的是，这确实比单纯描述跨性别者所遭受的歧视要高明得多，因为在跨性别者选择成为一名跨性别者的时候，就已经做好了不能被主流社会所接受的准备，因此歧视与诋毁对于他们来说是家常便饭。但爱上跨性别者的人却不一样，在此之前他们可能是再平凡不过的普通人，而在与一个不被世俗所接受的人相爱之后，他前后生活的变化是相当割裂的，他所面临的流言蜚语歧视甚至足以覆灭这场爱。不过巴黎顶住了压力，他不曾在自己的变性爱人面前抱怨过一句他所遭受的歧视，但最后他却被谋杀。比这更令人心碎的是，《迷恋荷尔蒙》是一部根据真人真事改编而成的电影，也就是说在这个世界上真的有一位名叫巴黎的士兵因为爱上了一个变性人而被杀害。那是1999年美国军队的法律规定，同性恋者不能在军队服役，除非他能不让其他人知道自己的性取向。同样的，上级也不能直接质问某军人是否是一名同性恋。可就是这种不问不说的政策将军队中的同性恋者们推到了一种非常危险的境地，他们要谨慎地说每一个 she 或者 he， 要频繁地对自己的战友和上级说话，否则当他们的身份曝光时他们就会被开除。不过这个政策最终在2010年年底被废除，目前跨性别者也可以在美国军队服役，但在当今跨性别者仍然是小众群体，属于他们的春天依旧在路上。最后希望每一种性别都可以坦然做着自己。
好了，今天电影就解说到这儿。喜欢视频的话，欢迎收藏、订阅。我是莫维斯，祝你早安、晚安和晚安。